服，你的脸咋这红了？妈妈看，站好了，马上好了啊！我们现在来外面参加抽奖了，快给阿姨。来，剪刀石头布。剪刀石头布。哈哈哈哈哈！起码赢了。看一个什么玩具？现在冬天没天冷天啊！来，看我们车上拿的东西都没法上了。起码的滑板车看到没？这是个半价券，下次咱们来买的时候可以掏一半的钱。刚才青宝赢了，赢了几次呀？三次。总共几次赢了三次？我忘了几次，反正赢了。一共五次。行，走吧，现在去给爸爸剪头发。你看爸爸头发长的。走，到了，进。妈妈，你看我爸爸都工作多辛苦呀，走了，头发都没时间剪。你是夸他了，你是损他呢？你自己想吧。我自己想。可以。哎呀。爸爸洗干净点，爸爸太懒了。我咋懒了？你爸太懒了。来吧，青宝要给爸爸洗头发。全副武装。给。好，你是防水的发啊。行，去吧。没事。手下去，手给爸爸那边洗。别弄我脸上了啊！呲爸爸一脸是吧？怎么样？感受怎么样？好，看妈妈。这会儿亲了两个人，这会儿不嫌你爸脏了。我让你看你头发多长，你还说你头发不长，看看。你这待遇可以，洗两次头发。你又来给爸爸吹头发了，你。会吹不？可以，要找一个地方吹，我吹大哥。换位置，不要进一块吹，一个地方。可以了，吹干了。怎么样？帅不帅？爸爸是不是又是帅小伙一枚？是不是？行，走了，回家了。